好，欢迎收看《音响世界》。台北艺文圈最近诞生了一个新的剧团，叫做故事工厂。第一个作品《白日梦》其实是要描述一个现代版的唐吉诃德努力实现梦想的故事。今天很高兴邀请到故事工厂总监黄志凯和执行长林家峰，跟我们分享《白日梦骑士》。志凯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志凯。家峰你好。我是家峰。其实我们在说要做梦哦，就是我们之前很荣幸的跟着屏风看了好多的好戏，屏风也在舞台上做了好多的梦给我们看。如果我们要说就是剧场是一个很棒很棒的演出，陪着我们成长了这么多年，现在很高兴就是屏风的班底我们再出来成立了故事工厂。其实我们常会说艺术家帮我们做梦，其实艺术家后面支持他完成这个梦想的人，就是造梦的人。家峰其实是这样子的。有很多这样的人，我当然是其中的一个哈。艺术家后面可能有很多的设计团队的老师们，有很多技术team的这些技术指导，乃至于后面的实际在执行的这些 crew 们。那所有的人的集合，前面可能会需要有一个总整理的人，因为我过往就是担任那个角色，对，所以一直以来在这个团队的运作上面，我都很期待，就是当艺术家给点子的时候，对，设计师们能够再加分，接下来是我们想办法把它完成。所以其实国修老师之前一定也给了你很多难题，当然，他有没有无理取闹的要求了？倒不会无理取闹。但是会不给你时间的，因为他的创意可能是在15天前想到的，开演前15天，那你就开演前15天有可能，然后你只有短短的时间去把它完成。是的，可不可以跟我们？好，我大概简单提过往的一些经验值，好比说，他也曾经在，因为我的背景是从技术工程出身，对，啊，我在后台当过搬道具的 crew， 也当这个调灯手。就所有大概剧场里面大大小小前后台的事情我都干过，好比说有一个戏叫《长期玩命》，那这个戏呢，它要求这个场景是在一个 KTV， 会出现黑帮来寻仇，所以会拿着2支物资冲锋枪，然后一支90手枪，会在这个 KTV 里面开几十枪的乱枪扫射。可是因为你想，舞台剧是布景不断的变化，对，那个景可能才刚从天上降下来15秒以后戏就开演，对，你中间怎么样让那个所有爆破的线路是在墙面上出现，是哦，它还出现墙上，要有弹横孔，就是直接扫射完就是叭叭叭叭，就跟我们看到那个电影是一样的。那你怎么样出现这个画面？大难题啊。对，他要求这样，是，所以场上的人做假动作，场外的人要负责把墙面上所有的弹横孔全部要引爆，而且要很精准。你做到了？当然做到，当然做到。那时候你做到的时候，国修老师有跟你说什么吗？一样，他没有鼓励我。做好是应该的，这是他的风格。可是我会觉得很开心。对，我完成了。对。他在2002年的时候做了一个戏叫《北极之光》，当时候的题目是我要出现北极光。在舞台上要出现北极光，那要出现北极光怎么弄？国修老师，对，当时候设计师跟我们制作的团队，大家就在想，看极光的变化，像个水雾，像个雾气，像种光线在跳舞，所以我们就把光、把雾气这几个东西的元素先做一个结合。当时候刚好云梦舞集他们前面有个戏，买了一台水雾机。当时候曾经他们做了一些测试，是，后来那个东西呢放到仓库去，后来就先跟云门调那个设备来，对，我们在仓库里面就开始做实验，果不其然它有某一种样貌似乎可以被呈现，对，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件事情，前面就开始实验，把水打上这个水雾机，其实各位现在常常在饮料店门口看到会喷水雾的那个设备，就是一样。夏天天气太热，天气太热的时候，加油站啊、饮料店门口啊，就会喷这个东西降温。其实当时候的北极光是用那样的设备，再加上电脑灯，非常巧妙的结合，所以在现场看的时候，你肉眼看会觉得它好像真的。
而且甚至于它有几个片段是叫做惊鸿一瞥，就在灯光暗的那一瞬间突然间闪个三秒钟收掉，一直每一次的暗场就来一个三秒钟，对，当最后 ending 的时候把它整个炸开，你就看到满台都是极光，极光，这个都是当时候艺术家们给技术工程部门乃至于制作 team 很多的考验，他会出很多难题。对，刚刚问到说有没有那种不合理的，有啊，开演前我印象中好像15还20天，突然间跟我说，在2005年有个戏叫做好色奇男子，叫那个蜡烛，他跟我说我可不可以像芬腾一样，我在这个暗场结束之后我要满台出现都是蜡烛，而且这个 idea 还是到剧本里面原来没有，他是排戏排戏排戏，他觉得到这个地方应该有个什么东西，他提的是当男主角跟女主角两个为了要殉情、他希望那个画面是要唯美的，所以他提出说那你可不可以给我那个烛光哦，然后蜡烛这个空间满台要一千盏那个烛光，就好像他们即将消失的爱情跟生命一样，它是一个隐喻，是艺术家都想得很美，对，他就想画面。你听到的时候有什么感觉？我说可以哦，可以做。我习惯的回答倒是应该可以，可以哦，试试看一下。我想的是 solution， 所以我们有部分的蜡烛要在空中，有一层两层三层，前面的布景上面各个不同的角落也还要出现这些东西，是。那这个有没有可能在一个暗场15秒钟完成？对，要完成，做到了，当然做到。他必须事前把很多的线路布满在黑色的渔网上面，对，把灯泡都要锁在那上面。他从空中降下来，有部分的蜡烛就如同我们看那个《歌剧魅影》一样，它是在台车上出现的。那些台车都事先就已经把蜡烛跟火焰的灯泡都已经先放好，是，所以当那个暗场所有的人把布景推上来，把空中的悬吊降下来，透过灯光的系统非常巧妙把灯点燃，它就会闪，三秒就给你了，这样你好像一个许愿天使哦，就国军老师许什么愿你就说可以啊，然后就做到了，好像哦，他跟我说我要100个人在舞台上，我也好像是跟他毫不犹豫就说可以啊，可以试看看啊，反正他本子怎么写我们就是让他完成啊。志凯，你也有出过难题给家风吗？哦，真的没有少过那我白日梦其实我想讲的是什么，就是人活着没有梦想等于死亡，但大家开始听到这句话觉得热血沸腾，对不对？我有第二句，但如果实现梦想的代价是死亡，你做不做？你做不做？我觉得我的戏其实把人逼到一个危险的情境。